昨天好好的下雨嘞，今儿个又大晴天了，看这天还不如下雨嘞，热得很。哟，吃饼干嘞？给你妹妹搁这玩吧。你看多乖，你头发就扎的挺好看嘞。是啊，妈妈给我扎的。嘻，好看嘞啊！你吃吧，我不吃，你吃吧哈。你搁这整啥来着？我一下来，咱妈都说我放错地方了，叫肉放给这里边了，打不开了，叫我把这全部弄掉，打开了。哦，这个包饺子的那个肉搁这里边了呗？上一次咱不是买了没有胶带皮没包啊，然后咱妈问几个咱包了它，咱包了，但是这个打不开啊，肉该给这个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冰箱真是对它无语了。上一次才那么一次，晒了几天。你这会儿又不能晒，你这会儿你要是晒了，里边肉啥的都毁了。你看都是冰，现在出的冰箱都是无霜的了。咱那会儿说实话，买个这冰箱都不错了。那会儿买的还是好的嘞，以前哪有这样的门啊？是嘞，哎，还是无霜的好一点。我看咱妈，来我整啊，你别整啊。哎，这不好搞啊，这大冰块得敲掉它，整个锤敲掉。你整锤敲这冰箱都咋回了？你看冻的，我的娘嘞，上下这都冻成这样，搬都搬不动。我不看这个肉，咋能把这个肉拿出来啊？行，我整吧，你看着他俩一把就，我来整。弄的冰都化成粉了，才把肉给弄出来，拿得让洗屋子洗洗。开始打肉了啊！打肉，打肉。待会儿这话得打出来的肉香。连交给的说的叫11档、12档。2档劲忒大，打的碎的很。对，看见肉吗？我都看见肉花了。肥的有瘦的吧？对，应该瘦肉好打一点吧？它那个肥肉上面有油，有的不好打。接下来就是非常关键的一步，撒上俺的关节盐，饺子馅儿，放上这个精心调制的饺子馅调料，还有老王的13香，还有这个82年的香油，这个可以说味道非常的浓香。人家那边有的广东没有吃过香油。对，还有咱这97年的酱油。我的娘，这个馅儿一调出来，我跟你说，饺子要不好吃，都得看你的嘴是不是有问题。看你呀、我一闻都好吃，这个感觉真拿个是。鸡蛋，磕个鸡蛋。再磕个鸡蛋是吧？完，我给你拿一。饺子包了，看俺媳妇包的真好看，都是带花边的，美观的很啊，这看着都有食欲。哎呦，下里边，慢慢的别烫着。这风扇吹的都硬。哦，风扇吹的它干。我还没敢放那近，我怕它粘到里头了。这风扇一吹不会粘。那你的，他俩都睡着了。小妮的也睡着了，那个一模也睡着了，都睡着了。吃水饺有没有喜欢吃蒜的呀？我感觉吃水饺不蘸蒜就没有灵魂。放上香油、盐、鸡精、调料，放点酱油，这绝对有食欲的很啊！看着都好吃。这包子吃的咋样？好吃，或者是你这调馅的咋调的？这好吃。都是文静调的，你问问他咋调的。咱们再包都叫他调馅的去了。你调那反正不好吃。我调的不好吃就是。吃吧，赶紧。一模又睡着了，这个行了。谁把一模可能也想肯定是看的多，叫他睡。来，我包子来，来，让妈妈吃一把来。不行啊，你也吃吧，你吃完了看看。